宝马X5，白色的。我乖，猴给你趴这呢，真没有车。车牌250。我乖，你会听成15，你真牛逼。车上有2个美女，开车那个美女长得可带劲了，细皮嫩肉，大长腿。这你都能听出来吗？那是我身上压过去。我乖，哎呦我的妈！哎呀，我咋弄的？没事吧？哎呀，上鱼，赶紧上。